时期还是照做不误吗？民进党立委批评马政府说一套做一套。选举到了，我们就把这个房价数字、房价股的数字往下调，所以说要花这个钱。这个可能跟中国大陆没搞好，中国大陆就拼命挖墙脚。说手机被拿走，无法跟外界联络，再过几天就要过30岁生日。如果在这一天无法获救，就要极短。还在交代老公好好照顾小孩。看起来这些检办手段残忍，但检方过去之后却律令，那会怎么了？经过我们检察官初步的了解侦讯之后，那确认到告诉了人质数呢，还有需要调查的地方。我讲信息，检察官昨天就不让，昨天检察官自己去翻那些，他看的那些，他说他看啥拢真买，我唔免买买咧放。没有看